这种女生最讨厌了。我也经常碰到年轻人看到马老师老了，或者在网上发个图片的，我自己觉得很英俊，很好看。马老师真的变老马了，或者说变马老了，我都马上拉黑不讲了。因为2018对我来说，日本人不是很喜欢说叫关键词吗？关键字对我来说就是老了，或者说病了啊，因为生病，我瘦了20斤了。瘦了20公斤了，对啊，好像肉干一样。幸好后来碰到小青先生，给我很多美食，美食我就胖回来了，胖回5斤。哎，对对对，咱们首先还得祝贺人家小青老师这个风味人间大获成功啊！谢谢谢谢谢谢，哎，也遭老罪了，确实遭。对，所以我是6月30号之前在北京一共待过19天，基本上都在。各种各样拍摄的路途中，你瞧瞧，不，下半年，我熬了几乎这几年加一起的通宵，确实是很，这就是老的原因呐，看得出来，这就是成功的代价呀，你要吗？我要，因为我已经没什么可失去的了，就是因为我现在也很难归到年轻人的那一类，然后又没有完全老，所以我觉得那我就加速一下这个老的过程，直接就是到德艺双馨的这种老艺术家的范围里比较好。哎，夹在中间也很尴尬。哎，很多我眼里的年轻人说老，你比如你像现在我们团队里，我这60后的，我基本上就选择靠边站哈，这是大事儿，咱让80后的。那天我就看你80后的主持会议，冲着一帮90后的，就是说说我讲话的时候，你们不要打断我啊！你一打断我，我却忘了我刚才说什么。哎，我现在看见身边很多80后的，哎呦，那种叹老啊！我觉得是有时代性的因素在，就是我之前看了一个很惊悚的某个互联网网站的招聘的这个广告，就是说已经要逐渐淘汰团队里的80后，就是要招90后为主，80后要淘汰。所以我觉得很恐怖的一点就是说，其实在原来的这个时代，你30岁的时候是一个上升期，你40岁的时候到职业生涯的一个算是顶端吧，一个收获的季节。但是现在这个淘汰的速度太快了，你到30岁的时候基本上是你整个收入曲线和职业曲线的顶端，然后在那之后你就一路下滑。所以我觉得你到30岁的时候，就是你那个被淘汰感，我对这个社会来说没用了，我已经是被抛弃的，被扫进历史的垃圾堆的一代人，就那个感觉很恐怖。你看刚才你一见小青你觉得他老了对吧，我可以给你看一个照片，这个前一阵儿网上大家肯定都议论过这个话题啊。是个人民的好干部，咱首先说啊，就是在云南基层干部贴出干部的公示，就这位干部叫李忠凯，你都知道吧，这是个80后，这看着81年的，这看着跟陈小青真是兄弟，我觉得对对对对哎呦，但是后来人们又拿他以前的这个照片比，就是老得非常快，他说那天的组织部照相，因为常年做这个扶贫工作呀，说是这个平常小青跟吃有关，说一下乡对吧，逮着一顿吃一顿，有时候中午这顿吃的还特别多对吧，说那天照相的时候我忘了染发，平常都是染发，所以说哎，我觉得这个让人挺心疼的。因为假如从生理学的角度来看，我告诉你什么叫老，从18岁开始每个人都老了，我们的生理的每个机能器官的机能细胞到了18岁基本上就巅峰了，成熟了，然后就基本上就是往下走，所以呢根本不存在什么什么老不老，你过了18岁就是老，你只能说稍稍把它阻止啊，把它减慢，那心理上那就不一样了。我30多年前自己还20岁都觉得老，这位都会感慨说老了。我问一个问题你们啊，就是说你们这一辈子当然还没过完啊，就是说第一次觉得自己老了是什么时候，有什么际遇，有记得吗？我先讲。就是有一个晚上我印象很深刻，跟你老婆睡到半夜，跟我老婆有关OK 哈，就是睡到半夜醒来，一回头看到一个大妈躺在自己旁边，原来那个大妈是我老婆，所以我觉得我又觉得哎呀，那我原来真的是老婆没来而且对我老婆也老到不上网了，已经那个不看，所以没有关系，真的那一次很深刻。
那那个，所以就、那个、就简单可以概括为看到身边的女人老了，对，觉得自己老了。还有一次也是，当我从睡房走到客厅，看到一个小大妈坐在那边，原来那个是我女儿。然后当你女儿都是个小大妈一样，我也觉得老了。这怎么可能是小大妈？你夸张了吧？二十五六了。二十五六，他可以去死了，快可以去死了。快和重点他五年级的那个老女人一起过吧，是吧？小心说，因为呢，在家里没打扮，你自己想一下，你在家里跟出来状态会一样吗？我在家就这么美啊，是吗？对，那是你，所以才是方舟嘛，对吧？我女儿不是方舟嘛，哈。那另外有比较正经了，好像有个南美洲的作家、小说家，小说里面有一个人要感慨，我觉得很好，他是说。什么叫老了？老了就是你越来越清楚知道你身体每一个器官在哪里，因为当你身体好好的时候，你不晓得你器官在什么位置。可是你这里病啊，胃痛、心痛、肝啊，像我现在很清楚，完全掌握了我每一个器官的位置啊，那就表示你老到一个地步了啊。这个有道理。对对对。这个老，我现在还不知道在哪儿。小青老师，你头一回觉得自个儿老？我甚至有一段录像，我不知道能不能找得到。就是我曾经有一次去新疆拍片，就是刚好有暴那个洪水，这个路冲坏了，就是只能车过去，人要跳过去，从那个不远的地方。我觉得这个。这太没问题了，大家说你说您老同志就坐车吧，我说行行，这太没问题了。然后我一跳就跳到河里了。没事没事。哎呦，把鞋给你选了。哎呀，多亏拍着了。一脚踏过，我个人认为我是能够过去的。哎，那一刻我就觉得。哦，可能我的身体的机能已经和我的反应已经撮合不起来了。就像一个足球运动员最高峰的时候，他可以怎么都可以玩，但是当他状态下降的时候，他也想去防守，他做不到了。你和方舟比较接近，就是说八零后这个初老的这一代嘛。因为我马上就三十了，所以就是特别典型的。你马上就三十了啊？啊，我以为你是。三十岁青年作家，但是你看那天我就跟他们团队就讲啊，他有几个原因，就现在的这个八零后的觉得自个儿老了。其实呢，你看啊，他们一个是说啊，被人叫老了，对，就是你知道九零后的、零零后的出来了，然后就叫你老师，恨不得叔叔了。慢慢慢慢，其实他才不到三十。就在一个团队里，他被叫老了。对，我的读者已经叫我不老女神和什么冻龄女神了。再接下去就冻龄了。就我自己，而且我后来发现，因为我就是成名太早了，我现在跟人回忆起什么事儿，就是说，哎呀，二十年前我跟小新叔叔干嘛的时候，那就觉得是一个化石一样的人，就目睹了世事变迁。但你说，我觉得自己老是就说这种初老吧，是我发现自己就开始喜欢年轻小男孩的时候，就我觉得、说的怎么这么不，我就是我开始去欣赏他们的。好，就是作为两性之间，我觉得啊，欣赏他们的好，因为我之前喜欢的对象都是那种年纪比较大的，大一点的，大我五岁六岁等等，但现在我觉得，哎呀，他们拥有某个我不再拥有的东西，就这一刻就还挺觉得自己老了。从几年前开始的？就今年吧，就是你能很明确的感觉到，你觉得这个年轻的身体、年轻的精力，不特尤其是对于精力的羡慕，就是说你能够欣赏年轻男孩他们的精力，但是你真的跟他们就是出去玩的时候，凌晨两三点还在蹦迪的时候，你就想，我就特别想回去睡觉，所以你感觉到就是。实际交往中又觉得人能从他的口味感觉到时光飞逝吗？其实没有更多的证据表明我们的味蕾会退化的特别明显，是没有的。人可以一直保持到很高的年龄。比如说你小时候青年、中年到现在壮年了，你爱吃的东西有变化吗？当然有变化，这个是非常明显的分界。比如说，年轻人吃的和中年吃的和老年吃的不一样。你说说你自个儿。那年轻时候肯定喜欢吃更多的，喜欢吃那种，
过瘾的，像撸串啊。啊这种这很暴力的火锅，哎，对对对，有比较刺激的，非比较刺激的辣的，甚至有这个靠温饱，就是靠撑，就吃的特撑，哎呀，撑的不行不行的。到中年以后就很少这样了，因为你的消化系统跟不上了，它就像你的愤怒一样，你就得选温和一点的。这就像，你是看，奇葩说还是看圆桌派？实际上，这个年龄一下就显出来了。当然，看圆桌派的一般都是年轻一点的。我怎么刚才你？不是我就发现这俩人挺逗的哈。你看，你发现没有？他一说起吃啊，他有个嘴型的动作，开牙，对吧？而且与此同时，我就灵敏的耳朵听到家辉肚子咕咕就叫，我天哪，你真是大神呢！因为我就像心理学实验那一只狗嘛，对不对？每次跟他小青，我就想起美食。他说的，我这个也胃里共鸣了。嗯，我一下子就想起，真是年轻人的胃啊！你知道，就是说年轻人吃个铁钉子都能化，痛快。没有，我想回到刚方舟说到被年轻一辈啊，叫你什么冻龄女神这个那个，那都算了。我有一次那时候当金马奖评审啊，2年前哈、啊，跟谁呢？陈建斌啊，王上建斌兄一起每天混在一起，然后呢，我们去每天看电影的地方呢，在5楼啊，在6楼。啊，建斌都很喜欢走楼梯，我们搭电梯。那一天我就说，哎，建斌兄，我陪你一起走楼梯，走在他前面，爬了6楼，到了时候，陈建斌在后面就讲，哎呀，家辉老师啊，你真是老当益壮了，我就崩溃了，你知道？那我只能跟他说，建斌兄。我老当益壮，我宁可你叫我老而弥坚，好像比较好。所以这个老啊，绝对不是一个生理问题，嗯、也不是一个年龄问题，它是个认知问题。嗯、认知，因为你看，还有一点，就是过去我一直觉得特奇怪，就当年说这个红军呢、啊，18岁的红军师长，你记得吗？就是我家指挥千军万马，我一直觉得很奇怪，我18岁小孩他懂什么？后来呢，你看今天的这个职场上，他们就发现一点。责任让人变老、嗯、你别看你就是一80后你20岁对明天让你当个省长你试试马上他就端起来不是说马上端起来就马上他就老了对你知道吗就是说是不是真的本来一个很幼稚的人、嗯、因为你没承担你讲我那天在一个游戏论坛上面看到一个帖子我特别触动就是一个卡通的那种游戏很简单的一个游戏手机游戏一个论坛上一个80后大概83年85年左右他就发了个帖告别帖他说他告别这个游戏了就是因为他有一天玩完游戏然后他女儿发烧了带去医院检查是白血病但是呢是就是不是很恶性的白血病就是你是要投入钱投入时间就可以治好的那种但是他还是决定就他知道那一刻他就把这个游戏删了不是说因为觉得花时间花钱是因为他发现他没有办法在游戏当中去逃避自己了现实太现实以至于他必须回到现实当中去承担责任就人在年轻的时候吧你会觉得你可以逃进很多东西你可以逃进叛逆你可以逃进审美逃进艺术逃进游戏逃进虚无但是在承担责任那一刻你发现现实当中有不仅自己很无力在现实当中有比你更无力的人需要去依赖你就那一刻你没有资格年轻了你必须变老所以我觉得这个我当时看了之后就心里还是挺难过的我觉得是一代人的这种精神写照因为方舟这个听了非常动人哈可是里面有一个地方在说我们如何定义老哈因为我们经常看到很多年轻人搞不清楚老跟成熟嗯你成熟嘛那其实比方说到30岁哈其实你有一定的社会地位手上有资源有权利人家有仰望你依靠你你可以感觉自己老也可以感觉自己成熟嗯差别在哪里呢假如你感觉自己老呢你不是老你是恐惧老恐惧你能力不足够你有焦虑哈可是假如你那时候有自信心的话那不就你不会感觉老的我成熟啊你看我身边很多80后哎我不知道这个有没有调查统计就是身边现在老有人跟我说是这个90后的往往特早结婚、嗯、特早要孩子
我不知道这是不是个趋势，就是很多时候你看我身边有个化妆师，他说我觉得我老啊，就是我一生孩子，一结婚第二年一生孩子啊，他说我一下就觉得老了。哎，其实你才二十几岁，其实也不仅仅是说你生孩子你就觉得老了，孩子离开了你也会觉得老。我儿子去美国读书，我一下就觉得我天哪，这个我有个鹏鹏孤独的感觉来了。对、啊、然后那个沈鸿飞给我提了一个字，叫做一个人畜无害的空巢老人。就是实际上这很多是靠是心态想象的东西。嗯，而且呢可能生理上啊也有一定的关系。你知道，因为呢你要说是这个八零后的讲这个初老，那我觉得像我们六零后的就该讲濒死了，对吧？就是你记得大概在我四十一二岁的时候，文道还带过我两周的节目，因为我住院了，对对，就是这个闹这个心脏病。首先我是听说这个徐总老师说装支架了，我们俩生日同一天，我那天打电话慰问他，我说你看咱们俩生日同一天，我这两天也是觉得有点胸闷。放下电话之后，当天晚上我就在威尔斯亲王医院了，你知道吗？我就觉得喘不过气，而且主要是这个香港医生啊太负责任了，就是你知道吗，就来了啊，哎，那个你别慌，你先躺下，我就躺下了。他说你想不想吐，我说我不想吐，想吐也不要紧啊，哎，拿盆儿来，我说你这说我真想吐了。然后就是说这个咱们去做那个叫什么 ICU 还是不是 ICU 是急救室，做那个 CT 之类的哈 CT scan 之类的，说坐轮椅去吧，我说我能走，咱们坐轮椅去。然后我就看着那个门呢，哐家伙，我就产生那种濒死，就是濒死的这个体会。然后这个心脏这个问题啊，闹了我一年。嗯，你知道在这一年里啊，我的工作碰到了极大的问题，就是比如说我每年都那个时候，我每年主持那个选美比赛。嗯，你知道我现在可以跟你透露，我最后那年主持选美比赛，我是兜里攥着硝酸甘油上去的，因为添了一毛病，就是心情稍有浮动或者稍有紧张，这个心脏啊就100多下砰砰砰砰砰砰砰跳得慌，砰砰砰砰跟打小鼓似的这么跳，对吧？我就全程啊，就最后这回选美比赛，我就兜里揣着这个硝酸甘油。那是要干嘛？不是通便的吗？要来？我以为甘油是通便的。你以为我带着开塞露上去的？香港叫甘油是要来通便。硝酸甘油是有点像速效救心丸的那样的。就怕你心肌梗塞的时候啊，因为我害怕呀、啊，就揣兜里。我当时想，我说这。主持别的节目你要犯心脏病也好说，你说你要那男主持人主持选美比赛说心脏病发作了，这玩意儿好说不好听啊，对吧？我就是因为这个原因，就是彻底的，我说以后再也不做了，我怕丢这人。但是呢闹腾了这么一年，找 N 多个医生这么看，最后倒是我有一个老师，他跟我讲挺有意思，他说啊，你不一定是有什么问题，因为你这个血管说堵了25%，嗯，对吧？这个，他说你不一定有什么问题。他说呢，我也有这个体会，就是你从40岁，然后你过去的时候，在40几岁的时候，你好像有个坎儿，似乎是人的身体啊，是不是需要一个调整期？在那个时候，你会感觉到头疼脑热，或者哪心脏不对劲了，哪儿不对劲了。他说你过了这个坎儿啊，你再往上一直到60，你的身体又进入一轮新的。平衡，有道理，就入场返修一次是吧，就把这零件什么的都换一下，然后就能撑个20年，要维修。可是我们把问题倒过来看，我们的说对于老的恐惧什么，反而在想，你假如没有老，有时候也是个麻烦。我们呢同代人都死掉了，你现在30是吧？嗯，那还要活到100岁，对，到时候来我们坟前来要圆桌一下吧。他这个还有个心理学，有一种研究啊，很容易理解，就是比如说小孩子课间休息10分钟就觉得啊好长，对，对吧？我们呢一转眼时光飞逝如电，对吧？为什么呢？因为呢小孩子的5岁的小孩子，他度过一年，在他的整个生命里是1/5这个比例，嗯，你知道吗？你呢比如说40岁，你再过一年你是40/1，所以大一下就过去了。
所以实际上不是绝对的时间，是相对的时间。嗯，而且我在这个里边我还加上一头，也不是有首词就是讲嘛，就是这个少年不识愁思味，爱上层楼，爱上层楼，为赋新词强说愁，而今识尽愁滋味，欲说还休，欲说还休，却到天凉好个秋。我发现有一个比较麻烦的地方，这是爱情啊，我说人跟人的情。我记得我看过一对老夫妻哈，真的老了，80多吧哈，看到他们可能争斗争了一辈子，可能互相抱怨，好像你辜负了我一辈子哈。我记得以前住的地方，经常看到他们两个坐在门外面啊，那个眼神啊，就是恨不得把对方一刀捅死。可是谁都离不开了谁，你们就住在那边香港嘛，那地方贵，你也不能分居，不能去，也80岁分居没有意思哈。那我就想说，假如我们说老到一个地步，好像什么都过去了，天凉好个秋秋啊，什么什么。可是当你眼前出现一个原来几十年来跟你那个这个那么深刻生命那么紧紧挂钩的人，可是里面有那么多的恩怨，不容易啊。真的是能够什么过去的恩怨都算吗？但是马家辉老师说这爱情，我忽然想到，其实我叫我灰灰好吗？那我感觉没有年轻。就我最羡慕一对爱情，还真的是就是男生已经70多岁，女生已经60多岁，但是他们差不多就是在几年前开始好，就他们相遇的时候其实已经很晚了。但是我为什么会特别羡慕他们，就是他们对彼此的那种珍惜，他们吃饭在一起，约出来吃饭永远都是在一起，然后吃完饭回去散步手拉手一起，然后他们俩结婚是说在美国吃饭的时候，然后经过一个教堂在拉斯维加斯，说如果我们吃完饭然后这个教堂还开着的话我们就进去结婚，然后他们吃完饭教堂还开着他们就进去结婚了，然后他们就一直都手拉手永远在一起。我后来就理解，其实我就跟那个男老师就是说，为什么你们感情那么好？他其实就是觉得，因为在一起相处的时间不多了，所以他们就是特别珍惜每一刻在一起的时间。我后来问到周围所有，比如说50、60岁才相恋的那种男女，就问了他们什么遗憾，都是说，哎呀，没有早一点遇到。就是这种感觉，其实你在年轻的时候你是感觉不到，因为年轻的时候你想到白头偕老，你觉得好长啊，妈呀，太痛苦了，想都不敢想。但是你其实到50、60岁，你再去遇到感情，你想的是，天哪，我在这个倒计时当中还有多少时间可以过？就是这个感觉是有一种衰老带来的浪漫的。感情生活能延长寿命，这是肯定的，就像很多人也迷信这个食物能延长寿命一样，就是吗？不能。我前一阵去过一个长寿之乡，就是全国著名的长寿之乡。当然我知道这长寿的秘密就是户籍制度混乱嘛。这个就是这是说这是什么水啊，什么是这个吃的东西啊。后来说我们请你来呢，就想跟我们说一说这个，推广一下我们这个吃的。我说实际上是人的寿命啊，首先呢靠父母，就是 DNA 嘛，第二靠天地，就是吧，天地那就是环境嘛，环境啊，你生活的空气好不好啊，这个第三靠政府，就是医这个医疗方便捷不便捷，对，第四个靠科技，第五个靠自己，要锻炼，对吧？对，第六个才能靠吃的，就是如果说吃什么东西能长寿，不如说不吃什么肯定都长寿，就是那你拍这个节目干什么呢？我没有拍。所以我们的理念总是美食和这些东西，美食是一个单独的一块儿，像蔡澜老师说，食物美食，所有的美食总是从牺牲一点点健康开始的，就是你要屈尊去和他拥抱，你才能感受到他的美好，其实是代价，对吧？对，但你愿不愿意现在还愿意为美食付出健康和寿命的代价吗？会克制一些，但比如说三高食物，比如说我特别喜欢吃肥肠，我是常委会的委员，非常爱好者委员。著名的故事，地震了的时候，对，都出去，他还在吃。但是现在呢，我，你比如说昨天晚上，我还是吃了一块，但是我就会比较克制，我会把那一块想好了我怎么吃，
啊，而不是说这几块都是我的，那就现在就会比较有。你还别说，今天脸上就显出来了。那小青松有用那个爱吃的东西哈，有用药物来跟他对抗吗？我是真见的，我身边朋友啊，真有这种亡命徒啊，我就不可思议的糖尿病哎。就是有一种药，好像叫我不一定记得清啊，阿甲双胍还是之类的这种药。听说这种药还特好，按说这是控制血糖的。对，他每次跟我们大吃大喝，什么都不忌讳啊，这是个美食的饕餮家，你知道吗？每次吃饭喝酒之前，啪啪几个药片，他说我每次就这样啊，已经活了这么多年了。我说这是亡命徒啊。对，这已经好了，我碰到一些一样啊，那糖尿病，可是每次吃以前呢，还当众很高兴打一针。等一下哈，然后我们干嘛？拿起肚皮，然后打。我们看到都没有胃口吃饭了，你知道吗？他就打得很高兴，打完 OK 吃了吃了吃了，那这样哪种才是亡命徒？不是，就说你们说的啊，这个还是生理上的这个老。其实我觉得啊，现在更多的这种老的情绪的弥漫呢，不是生理上的。你比如说80后的，您的他其实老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一种有点不想干了。就觉得这辈子就这样了，对，就这样了，也就觉得有点没劲了，或者说觉得自己活的吧，就是看不到指望似的，甚至于你包括这女演员最典型，你记得那姚晨演讲的节目里演讲不是说嘛，说我生个孩子，结个婚，生个孩子，再出来发现好像不需要我们中年不就生过孩子的女演员了。就是我觉得我们好像认定看电视的、看综艺的、娱乐的、看电影的消费者全是年轻人，所以我觉得社会在不顾一切的去讨好一切年轻人，然后你稍微不加入这个消费者的行列，或者你把自己抽离出一些，你就发现没有自己的位置，你既不是生产者，你也不是娱乐者，你是个多余的人，就这种恐惧我觉得还是挺强。但是还有一种我觉得自己衰老的恐惧，是你觉得自己特别的无知。就我那天在麦当劳，我听到旁边两个高中女孩在聊天，然后其中一个女孩说，哎呀，我爸真是太老土了，他竟然觉得这个小鲜肉是鹿晗。然后我在旁边听到冷汗直下，我就是说天哪，那新的小鲜肉是谁，怎么查，我怎么去查。就是你，所以你会觉得他已经塑造出一个巨大的你一无所知的一个市场或者是一个世界，你连进去的门都不知道在哪儿。那你说身为这个就是半老不老的人吧，就是他也有一种，他如果是身处这个世界当中，新的世界当中，他也有一种随时就会被替换出场的危机。对，这个还是很恐怖。你说这个我请教你了，就我肯定是老帮菜了哈。但是我就觉得你比方说啊，如果是我们专业的工作，我不知道这个事情那是可羞耻的。但是你比如说像是同龄人，他们说，哎，那天说杨超越，我不知道杨超越是谁，我就很丢人。但是我就接着问他，为什么呢？你为什么他们是你们是同龄人，但为什么他们都知道谁？你如果不知道，就落伍，落什么伍了呢？那也可能说明你们志不同道不合，那你玩你的呗。你跟那为什么你非要跟他们混呢？就是你觉得无法理解这个世界了，因为比如说杨超越，他所代表的是锦鲤的形象嘛，然后所有的年轻人都开始转锦鲤，然后呢，你不转这个锦鲤的话，你就落后于一种锦鲤的文化，但锦鲤文化背后的又是一种说我希望我什么东西能带给我好运的文化，所以他这个形象不仅是他形象本身，那还有他所代表的一系列文化现象。你看，你发现你都不了解了。一句话就暴露我老，请你解释一下锦鲤。是吧？